欢迎来到嘻哈乐园，各位。那我现在发现了，今天这里啊有个蛮酷的游戏哦。那 Google 很常出这种游戏啦，历届都有很多。那我们现在来玩玩看，我不知道怎么玩啊。怎么玩啊？按着往后拉再放开，即可丢出。没有用啊，丢不出去。哎，下丢哪个？这个只抽对吧？丢出去啊！还是丢不出去，为什么？再重新来一次。哎，太鸟了吧这游戏！哎，各位，我成功了。找到对手了，你是紫队，对于队发球。我们都可以传贴图，赶紧就丢，滚！哦，弄掉。忘了丢了吧。撞开它，这样让我比较靠近。哦，这样玩的，这还不错玩呢。各位现在可以赶快打开你的 Google 尝试看看哦，或者那页面点下去就可以咯，就可以玩了。很丢。你丢没啊？快点啦！推到这种人哦，死不丢，生气了，生气了，丢不丢啊？我这是紫队，我先发，跟你讲一下技巧。没有，就是这样子，你要瞄一下它的角度，来看我们的绿队。没有了。哟，这技术不行。我哪是绿队、啊？换他先的概念吧。哈哈，这是怎样？哎，不对，我哪是他发、啊？没有，赶快换我。哦，因为他没有超越我的话，他三个都丢完都没超越我的话，那就直接不用发，直接获胜。大概知道怎么玩了。啊，撞到他那边去了。哇！我输了，对不对？
哦，这不算了、哦。啊，我没丢好啦，我还没拉好就直接扔进去，哭啊！哎哎哎，他现在都不让我丢啊，我一按他就直接掉下去，烂透了，太牛了吧！重量的，我这是输了，我还没有。啊，他把我撞开。好准哦！切，要输了。除非这是零分啊，不然我不可能赢。保守一点，哇，有点太小力了，最后一颗。哇，我们输了，没关系啦。那这个游戏个人觉得，就是无聊的话可以玩玩看啦，还不错。那我们下部影片再见喽，记得订阅下轮，拜拜。